逍遙原定女主是趙露思，譚松韻搶娃娃臉抗住17歲爭議了嗎？年末仙俠劇《逍遙》自開播以來，迅速成為輿論場上的現象級樣本。這部在央視平台上線的 S+ 體量作品，一方面憑借宏大的世界觀、成熟的工業製作水準和不俗的播放數據站穩腳跟，另一方面卻因女主選角問題持續引發熱議。圍繞35歲譚松韻飾演17歲少女是否合理，原定女主趙露思錯過是否可惜等問題，觀眾、業內人士與網友觀點激烈分化，使逍遙在熱度之外，更具備了被反覆解讀的社會話題屬性。作為年底重點排播的仙俠劇《逍遙》，在開播之初就承載着平台與市場的雙重期待。首播當日播放量破億，相關話題迅速登上熱搜，足以證明其受關注程度。然而，與以往仙俠劇劇情是否老套、特效是否廉價不同，逍遙的最大爭議點幾乎全集中在女主角譚松韻身上。35歲的譚松韻在劇中飾演17歲的少女逍遙，年齡差一經曝光，便迅速成為觀眾討論的核心。部分觀眾認為，在4K高清鏡頭下，即便譚松韻以娃娃臉著稱，也難以完全掩蓋歲月痕跡，尤其是在奔跑、打鬥、情緒爆發等需要少年感的橋段中，顯得略有吃力。有網友直言，不是譚松韻演得不好，是這個角色真的太年輕了，換誰35歲來演17歲都會被放大缺點。雙引號。與女主爭議相伴的是男女主 CP 感的討論。男主由28歲的侯明昊出演，兩人同框時被部分觀眾戲稱為姐姐帶弟弟闖江湖。在社交平台上，關於兩人狀態對比的評論屢見不鮮。侯明昊一出場就是少年仙君，譚松韻氣質更像是歷盡千帆的女俠。雙引號，不是沒有 CP 感，而是更像姐弟師徒那一掛。雙引號。當然，也有觀眾持相反意見，認為這種成熟少年的反差，反而讓角色關係更有層次，尤其在情感逐漸深化後，更像是靈魂年齡的靠近。比起演技本身，更讓網友津津樂道的是一則被不斷提及的幕後消息：逍遙原定女主並非譚松韻，而是當紅小花趙露思。據多方業內說法，劇組在籌備期曾高度看好趙露思，尤其是在觀看她於《珠簾玉幕》中的表演後，認為其靈氣、少女感與逍遙的人設高度貼合。然而，趙露思當時連續拍攝多部古裝劇，身體與心理壓力劇增，最終選擇將工作重心轉向都市題材，接下許我耀眼和戀人，檔期徹底衝突。對此，網友評價呈現明顯分裂，支持趙露思派認為，如果是趙露思，至少17歲這一點不會被反覆嘲。雙引號。理性派則指出，趙露思的甜妹形象未必扛得住仙俠後期的悲情與宿命感。雙引號。在女主最終敲定過程中，一個繞不開的名字是趙麗穎。據悉，正是在她的推薦與背書下，譚松韻才得以順利接下這一 S+ 級別項目。更耐人尋味的是，趙麗穎本人在劇中友情出演歲夢仙君，戲份僅3分鐘，卻因造型與表演張力屢次登上熱搜。有網友調侃，女主吵翻天，客串卻成了最大亮點。雙引號。也有人認為，這恰恰反映出市場對成熟女演員正確打開方式的認可，不強行扮嫩，而是以角色厚度取勝。拋開外界聲音，譚松韻本人在《逍遙》中的付出並不容忽視。首次挑戰仙俠劇的她，需要大量威亞與動作戲。據劇組人員透露，她多次因鋼絲摩擦導致皮膚破損，卻依然堅持拍攝。在角色塑造上，她一人分飾市井少女逍遙與後期清冷公主兩種狀態，情緒轉換細膩，也贏得部分觀眾肯定。前期確實有違和，
但後半段人物成熟後反而很貼合她的氣質。雙引號，她不是不少女，而是更適合演經歷過少女時代的人。雙引號，逍遙的爭議本質上折射出當下仙俠市場的結構性問題，角色年齡高度固化，而演員年齡卻在不斷上移。一方面，觀眾期待17歲少女的極致青春感，另一方面，真正的年輕演員在表演穩定性與商業號召力上又難以支撐 S 加體量，這使得像譚松韻這樣的中生代女演員陷入兩難：演少女被嘲扮嫩，演成熟角色又可能失去主流仙俠市場。從結果看，兩位演員選擇了截然不同的道路。趙露思借都市劇主動調整節奏，試圖拓寬戲路；譚松韻則在爭議中扛起逍遙，承擔風險，也保住了頂級資源曝光。有網友總結得頗為中肯：一個選擇避開爭議，一個選擇正面迎戰，沒有對錯，只有適不適合。雙引號，隨着逍遙劇情進入中後段，關於譚松韻是否抗住17歲少女的評價確實出現了一定程度的鬆動。早期集中在外形不貼的聲音逐漸減少，取而代之的是對人物成長線的討論。不少觀眾指出，逍遙這一角色並非始終停留在17歲的狀態，她的成長、流亡、覺醒和責任承擔本身就帶有被迫成熟的設定。從這個角度看，譚松韻偏成熟的氣質在中後期反而顯得順理成章。微博與豆瓣上出現了不少態度轉變型評論，前幾集真的出戲，後面發現角色變了，人也對位了。雙引號，如果只盯着年齡看，那永遠沒法入戲，看人物命運反而能接受。雙引號，它不適合天真無邪，但很適合少年早熟。雙引號，當然也有觀眾始終無法說服自己，即便劇情合理，但仙俠劇本身就是靠第一眼代入感，前期勸退太嚴重。雙引號，圍繞如果是趙露思來演逍遙會怎樣的假設討論，在社交平台長期存在。這類討論往往呈現高度主觀化，卻也反映出觀眾對演員標籤的固有認知。支持趙露思的網友普遍認為，她的臉型和氣質天生偏少女，至少不會在年齡上被盯着打。雙引號，靈動感更強，前期市井少女會更有說服力。雙引號，而反對者則提出另一套邏輯：趙露思太甜，未必撐得住後期的宿命和悲情。雙引號，如果演到中段黑化，背負蒼生，可能又會被說撐不住。雙引號，也有理性網友指出，這種平行宇宙式對比本身就不公平，劇本、導演調度、剪輯節奏都會影響觀感，不能簡單替換演員做判斷。雙引號，趙麗穎飾演的歲夢仙君成為逍遙前期最大的意外爆點，這一現象引發了行業內外的廣泛討論。業內分析認為，這背後至少有3層原因：形象匹配度極高，角色設定與趙麗穎的氣質、年齡階段高度貼合，表演高度集中，短戲份沒有冗餘情節，情緒密度極高，觀眾心理投射，觀眾對成熟女演員不扮嫩的集體認同。網友評價頗具代表性，這才是30+女演員該走的路，不硬演少女也一樣能炸。雙引號，不是主角不行，是觀眾已經審美疲勞了。雙引號，這一現象反過來也讓逍遙的女主爭議顯得更加複雜。問題或許不在演員，而在類型框架本身。逍遙的討論之所以持續發酵，很大程度上是因為它觸及了仙俠劇長期存在卻被回避的問題。為什麼仙俠女主幾乎永遠是10幾歲？從市場角度看，少女初入江湖的設定意味着成長線清晰，情感空間大，受眾覆蓋廣。但從現實角度看，真正符合這一年齡段
又具備穩定演技和商業號召力的演員極其稀缺，於是便形成一種循環：年輕角色，成熟演員出演，被質疑扮嫩，輿論集中攻擊演員個人。有網友一針見血地指出，不是演員不合適，是這個行業太懶，不願意寫30歲女主的仙俠故事。雙引號。從職業路徑來看，接下逍遙對譚松韻而言，顯然是一場高風險選擇。她並非缺少口碑或市場基礎，卻主動踏入一個對年齡極度敏感、輿論高度苛刻的類型。支持者認為她敢賭，能在 S 加項目裡當女主，本身就是稀缺機會。雙引號。被罵，但曝光和資源都是真實存在的。雙引號。反對者則覺得她不夠審慎，如果失敗，標籤會被永久固化成硬眼少女。雙引號。不如穩紮穩打，繼續都市或現實題材。雙引號。無論立場如何，這個選擇已經成為她職業生涯的重要節點。當時間拉長來看，趙露思與譚松韻的錯位選擇，並非簡單的輸贏問題。趙露思避開爭議期，調整節奏，嘗試打破古裝甜妹標籤。譚松韻承擔爭議，守住一線製作資源，擴大戲路邊界。網友給出的總結頗為冷靜：一個在換賽道，一個在硬扛賽道，結果取決於後續作品，而不是這一部。雙引號。結語：爭議不會消失，但行業或許該改變。逍遙的女主之爭終究不會因為一部劇而徹底結束，它更像一次集中爆發，讓長期被忽視的問題浮出水面。當觀眾審美在成長，創作是否還停留在舊模板？或許真正需要被討論的，並不是譚松韻能不能演17歲，而是仙俠劇什麼時候才能允許女主角不再永遠17歲？在這一點上，逍遙已經留下了她的痕跡。答案仍然交給時間。